What's the trick? I wish I knew. I'm so done with thinking through all the things I could have been. Gabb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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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abby. 有毒，里昂，法国里昂。我们用的是天津泰达，906分。我们这个天津泰达也是这个实况里面16支中超队伍里唯一的一支一星半的球队，这个阵容稍微有点凄惨，它跟现实当中还是有一些区别的，有一些这个外援阵容里面并不全。把阿奇姆彭调到后场了，把后防线先做好。法国里昂，想到了丝绸，里昂的丝绸还是比较有名的。比赛开始，哇，快速出球，嗯，怎么把球漏过去了？嗯，充分利用球场的宽度转移到了右侧。跟我拉起我朋友你还是没什么优势的。他仿佛在跟对手说到此为止吧。快攻的好机会，球来到了左侧，费克继续一路下底啊，这节奏没有传出来了，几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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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光标怎么不换，我擦，带着1-0的比分开始了比赛，习以为常，不会吧，我靠，这要被打爆啊，这怎么能让他传出来，啊，不不不，你可以开始沾沾自喜了。逼得很紧吗？嗯，是不是想一口吃掉我？漂亮的直塞球，脚后跟塞到右侧，对对方拦截出了边线。嗯，界外球没有发成功。球在德佩脚下。德佩，他能处理好吗？哎，你最大的失误是什么？就一直打我的阿奇姆彭，你应该打左路，听看见没有？第一次打左路你就成功了，是不是？你还是得左，哎，机会来了，有了！我操！妈，打铁小王子啊！怎么上一期第一脚射门也是一个门柱，这次还是？跟门柱有缘吧，这是。球失去控制了，看谁先抢到。球转移到了右侧。好。来了，哎，又没拿住。不过那球传过来，应该好像是有越位的嫌疑。哎哎，送到了我脚下。来来来。来，有了，潇洒的进球，哇，太给力了，神仙也救不了，这球恐怕是两个门将都很难扑出来啊，更别说一个了，这个射门太刁钻了。哎呦哎呦，这回防速度明显跟不上，完了，先解围再说，太危险，心有点慌啊，哇，向前推进。准备如何进攻呢？
来分的右路，还有足够的空间来处理球，没了。防守漂亮，太及时了，将球转移到了前场，快速向门前推进。嗯，漂亮的直塞球，一个直塞找到了空当，这次不让你过来，这次是另外一个外援放的。哎，刚在这儿绕圈圈，500年前就看透你这招了，怎么又加了300年？想绕过防守队员。嗯，这个找中路，这个高球还是找的高球，高太尉。球来到了左侧，再传回中路，及时的破。没了。现在应该迅速由守转攻。这中场、前场和后场脱节有点大，哇，这个直塞 ，C 类，完了，哎呦，被我传染了。打了一脚横梁，保持下去，一定要这个传统一定要发扬光大下去，优良传统。哎。我这是遗传了，不是遗传，遗传。受这个对面传送大礼的这个影响，直接一脚送给了对方。马买皮遗传也出来了。我操！要被射爆了。逮着我这一星半的球队猛脆是吧？哎呦，差一点。泰达这个定位球、争抢头球有点不太占优势啊。直接长传。哎呦，只能是过一下，第二下就瞬间被反超。空当出来了，嗯，两个人照看你一个人，还是能照看得过来的。又是一个角球，都几脚角球了，对吧？哎呦，学聪明了，罚外围了。好，上半场结束，还好啊，艰难的维持了1-1，虽然我们这个射门数据很可怜。下半场。下半场的什么剧本？不过我觉得教练应该好好再组织一下，并试着尽量控制一下比赛。上场比赛，哎呦，哎，幸亏对面犯规。这接球、停球能停好几米远。来啦！哎呦，我想射门，你让我射一脚啊！我靠！射门都射不出来，只让我看一个光标是什么鬼，只让看一个能量条是什么鬼。哎呦，又完了，到这个位置危险，又知道，又这招真的好使，这有什么好庆祝的啊？打一星半还值得庆祝，真的是。修不修？这是我们期待已久的进球。将球转移到了前场。对方，哎呦，过不来。好，又送给我了，单坑。李元一，李谷一，有啦。能否把握住机会？耶！中国功夫把你踹进去。庆祝嘛，谁不会庆祝？这叫场边的怒吼。后卫对这次危机全然不觉，这是集体的迷失。比分再一次回到平局，当进球之后，往往是最危险的。哎呦，危险！来，哎，靠，你这干什么啊？你俩门将和后卫干什么啊？这是。
哎，诡异的乌龙啊！本来是想帮助球队，这真是太不走运了。好不容易进两个，每个人都会遇上。白费了全。神的眷顾，比分随之改写。我想他们已经很清楚这粒进球的价值啊。哎，塞得有点早。及早的奠定胜局。干扰一下，把你压到后场，把你喘不过气来。把你压在我的身下喘过气来。球转移到了右侧，想要穿透防线。这 easy。舌尖上的抢断，我为什么要用舌尖呢？为什么要用舌尖呢？人一，有啦，空了，有了。射箭射门，成功了。一桥取胜的单刀，总是这样。先被对方进一个，然后自己再艰难的扳平。浑身解数也没能阻止他。这真是一场精彩的对决。那么你看这球啊，多点赞。球员这动作，哎，机会来了。哎呦，汤的。捕捉机会的嗅觉很好，可惜最后无功而返。来左路，能不能过来？好，中路空了。哎呦呦！李元一背对球门，造不成什么威胁。好，这李元一这个出镜率很高啊。他不面对球门，也没什么威胁了。防守做的非常。一定是给了，一定是被导演潜规则。费克，厄佩，被王涛潜规则。厄佩传了一记好球，球被对方拦截，无功而返。哎感觉，哎呦，又危险了，又是这个危险区域，完了，哎呦，漂亮，保持下去啊！现在势均力敌，控球率是关键，可不能总是丢掉球权。这个是给贝尔的传法。又来了。哎呀，动作怎么这么迟缓呢？现在比赛的关键就是看谁能够更沉着，总不能那样失去球权。这个级别低，你不能说是这个动作也迟缓啊，对不对？级别低，你可以说体能啊、技巧啊、力量啊各方面不如这个强的高分值的，但是那动作也迟缓是什么鬼？哎呦，我的人怎么过不去啊？中路怎么插不过来？哎，送礼了！哎呀，着急了！好机会啊，应该兜一个。但是感觉他不会用左脚的样子。好机会啊！那么大的礼没收，危险了！哎。费克尔。哎呦，中路要爆射了吧？居然不射。打得这么温文尔雅，出，哦，快结束了，把握好最后一次机会啊，争取来个绝杀。哎呦，给怎么？哎呀，往右路塞的，没了。怎么往前塞了？泰达，昂昂。苗坤同学，能否谈谈你的看法？平局啊，通常是不值得庆祝的。不过今天这场平局不一样，因为重要的不是最终的名额，而是比赛给球队和球员们带来长期的积极影响。所以说，从这个角度来看，这支球队今天的表现相当的出色。今天的时间过得太快了，那么非常感谢苗坤，由衷的感谢他。
insane turning up at my door. It's 2 in the morning, the rain is pouring. Haven't we been here before? Don't mess it up, talking back, only gonna push me away, that's it. Have you got no shame? You're looking insane, here we go again. Don't